哇，真的是老奶奶上楼梯不扶都不行啊！哎，老板娘准备收摊了。准备收摊了吗？要吃什么鱼？你都識唔識搞呢個魚啊？这个是什么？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你睇下，哦，那个童子鱼是吧？你識唔識搞啊？可以啊，可以。幫我搞條。拿什么鱼做？你這裡有什麼魚做啊？我看一下。我这里啊，你想拿什么鱼做咯？我现在要大一點的。大一点的，我现在有没有什么鱼這條是什麼魚來的？那个无草哦。烏草啊？啊，都沒有大一點的嗎？我没有什么鱼咯，我现在大的鱼都没有了，现在就有这种小的鱼。這個怎麼賣這個烏草乌草啊，乌草13。？13啊？哦，那就搞一條吧。乌草也搞童子鱼啊？可以吧？沒問題吧？我很少有人拿乌草来搞哦。我說我孫子今天生日啊，給他搞這個魚啊，他說好看，想吃這個魚。哦，我剛才找了好幾個攤，他們都不會搞啊。可以搞个童子鱼可以。你確定會搞這個嗎？确定啊。哦。但是的话，确定拿乌草吗？就拿它了。打啊！打。哎呦，这种鱼都是拿来做酸菜鱼啊，做鱼生的，没有人拿来做这个童子鱼的，我挑战一下吧，行吧？我刚才問了那些攤，他說都不會弄，有魚是有魚。哦。我找了好多啊，哎呦，我也是第一次拿。看一下多少錢，老闆娘？141了，140给你吧。140，139，好聽一點啦。139啊？嗯。139就139了。啊，幫我弄得乾乾淨淨一點了啊。行。哦，怎麼拿這麼大的魚搞啊？我孫子生日啊，今天人多啊。哦，人多是吧？還拿大一點的魚才夠吃啊。哦，行。不然小小的不夠吃哦。確實也是。再給你看一下，要這樣子的吧。知道。孫子愛吃這個魚。放心好了，我現在開始幫你搞啊。一定要弄好一點了啊。行。給我弄得有排面一點啊。哎呦，這個孩子爸媽都從廣東回來了。哦，從廣東回來是吧？來學校生意。這麼大的，那今晚很高興哦。人都高興哦，有這種魚。小孩就愛吃這種哦。酸酸甜甜的。而且這種魚啊，它做起來啊，它很好看。很好看。小孩就是喜歡那種。是吧？我看到那種清蒸魚啊什麼的都吃膩了。我看到我也蠻喜歡的喎。哇，不過你這個真的是大老闆來的哦，第一次見人家拿這種魚來搞這個。謝。哇，好猛哦。這個魚生哦。哦，這個魚。你剛剛說多少錢來着？139是吧？啊，對。我現在打錢給你啊。行。哇，這條魚。來，給你了，收到沒有？啊，行。好，謝謝。哎呀，這條魚好大哦！大哦，這條水庫魚來的哦。我都要帶。今晚我也是開心哦，真的那麼大的魚。我待會我都要拿去那個酒店那裡加工才行。哦，確實也是這麼大的魚。我家裡沒有這麼大一個鍋哦。你的鍋沒有那麼大，也很難搞哦。酒店那裡有個大鍋可以加工。是吧？有個大鍋是吧？確實也是。哎呦，這個魚漂亮。你能不能教我一下啊？教你一下怎麼弄啊？我看一下，學會了也給我孫子做啊。可以啊。哎呀，以後來客人了也給他們做一下。聽說這個魚很有排面的。對，這種魚的話很有排面的，它好看嘛。是啊。收不收學費先？收什麼學費？不收啊，2分鐘包教會呢。這麼好的老闆娘啊。不要緊，下次想吃魚過來這裡就得了嘛。錄一個視頻先哦。可以，不要緊啊。教仔細一點，毫無保留了不？你放心好了，包教會。我看一下你怎麼弄的。在這裡劃一刀啊，在它頭上劃一刀，把它的這個骨啊，你站過去一點哦。把這個骨啊給它弄斷哦。就是上面這個大骨。OK，給它放一下血先，打一下血啊。我都以為這條魚這麼大，你都搞不定呢。搞不定是吧？有點難搞哦，這種魚，在家弄這種魚要小心一點哦。老闆娘，你是哪裡人啊？我本地的。本地這裡的。來，到這裡你看一下我怎麼弄啊。來的話呢，那裡從這個魚，你這裡像比較好像嘛，圓的嘛，是吧？這個刀貼入這個魚骨，往下，然後這裡再往上。這個可以理解吧？上下，
这个我能理解的。哎，刀贴着这个啊。小孩子就是喜欢吃一些酸酸甜甜的东西哦。小孩子吃这种是正常的，主要它摆出来好看啊。平时都是清蒸一些鱼都腻哦。啊，你这个鱼好亮哦。还行吧。哎呀，刀贴着这个鱼骨哦。我说给我孙子搞个松子鱼吃吃，你们这里叫做松子鱼啊？童子鱼也有叫童子鱼的，也有叫松子鱼的。哦，那这一边开好之后，另一边也是一样的哦。好。另一边它也是这样子的呢，你看，刀贴着这个鱼骨，这样子往下滑啊。无论是过年啊、过节啊，搞这个鱼都很有面子，很有排面哦。我看哦，这种鱼最有排面了呢。哇，是吧？老板娘你杀的好轻松哦，看你哦。你按照我这个方法来的话，你2分钟你就学会了。来，是吧？这个鱼肉也很好，你看，是哦，黄黄的，这个人家都是水库鱼来的，这种水库鱼很好。水库鱼来的。对。来，你这个头，你这里要割到下面哦。但是不能给这里断。不能给这个头给断了是吧？对，头断了就不好了哦。来，这样子。开这里出来的时候你要小心一点哦。你教得很仔细哦，老板娘。哎呀，那怪不得你生意这么好呢。那你不是说要教仔细一点吗？是吧？来，这条鱼这里你要给它这边划一下哦。这样子下来。这个鱼还有肥油哦。有啊。这条鱼亮哦。亮啊，这种鱼才有肉啊。这里尾巴给它裁断。这个鱼骨也不要了，这个鱼骨不要了。小心一点哦。不要紧，只要这条鱼太长了。哇，是哦。来，哇，好多肥油啊。这肠子要吗？这肠子来了。肠子要吗？肠子也不要了。鱼骨也不要了，鱼骨拿回去煮个汤呗。那个不要了，送给老板娘你了。那这个鱼泡留给你吧。这个鱼泡要。这个给你的量哦。这个超好吃的，这个胶原蛋白了。这里等一下我帮你拿哦。好。这个给孙吃最好的。你开那骨出来之后，你要把这些洗干净啊。那个骨我就懒得弄了。小孩子不给他吃，给他吃这个肉就行了。吃肉都吃不完喽，那么大一条鱼。小孩子都吃鱼聪明啊。是啊，吃筋的鱼哦。你看鱼越老的这个黑膜越难擦。老的鱼才好吃啊。老哦，这条鱼少少也有个3年吧。3年了。有啊，这个鱼啊。这个肉还黄澄澄的哦。你看它这个啊，那个黑膜连擦都擦不掉。说明这种鱼很老的。是哦。先帮你弄清楚先。那老板娘这里服务好，弄得又干净哦。尽量把你搞干净嘛，是吧？真的是擦不出来了，没办法，这个鱼它太老太硬了，这个。没事，老板娘你尽力而为就行了啊。得了，尽量帮你搞不出了。好。来，现在关键的一个点来了哦。看一下怎么弄。我看一下。这个鱼我们把这个骨全部剔出来之后啊。现在我们这样子斜刀给它打花刀嘛，这花刀打得好不好的话，直接影响到你这条鱼好不好看哦。我看一下。来看一下。斜刀这样子哦，斜刀的。就斜着45度的这个刀是吧？一根手指这样嘛。一根手指。对。你的话，你尽量就是说让它每一块就是均匀一点，这样好看一点嘛。是哦。好轻松哦，看你哦。还行吧。来，它这边也是斜的哦，交叉哦。这样子。你这是在雕花一样哦。可能我这个刀用起来比较顺手吧，你就觉得我是吧？觉得好轻松。我看一下这样。确实哦，你刀不锋利，你哪里得这样？对，你这小刀用起来蛮方便哦。然后再这样斜哦。你这刀一放下去，这个肉就开了，散得像花一样哦。是像我们女生用起来更轻巧哦，你看一划一划的是吧？可以哦。我看你用的这么方便，能不能给我看一下呀？可以啊。我刚才都学会了做这个鱼，好像没这个小刀也不行哦。也不行是吧？是哦。你先看一下哦，
好锋利哦！看你这小刀，你这小刀是在哪里买的？这个吗？我也想买一把来用用哦。你喜欢的话，点我头像进我直播间就有啦。哦，直播间啊？对，我直播间里面有啊。哦，那我现在我就搞一把用一下。可以啊。哦，来看一下我们这个松子鱼弄得怎么样啊？来吧，预备，1、2、3。哎呦，老板娘肉这么亮啊！亮哦，这条鱼的肉你看，100多块花的好值哦。值啊！哇，这个肉确实是可以啊，漂亮亮的。今天生意真的是吃到这个鱼，真的。哇，这个真的是都有排面哦。亮啊！就这样帮我打包，跟那个鱼泡打包就行了啊。行，那个鱼骨送你。你看它看这条鱼的肉哎，亮哦，漂亮吗？是哦。哇，这买这条鱼值哦。真的是老板娘，真的是人美心善哦。这个技术也好啊，把这个鱼切成花一样亮哦。谢谢啊，你回去你像我这样子弄的话，你也可以的啊。是啊，但是我试一下啊，我也去买一把小刀试一下，能不能做你这个鱼香？OK 啊。好，刚才那个钱我已经给你了。好，收到了，谢谢老板了。好吃的话下次再来哦。好。我马上拿去酒店扎工了。行，生意兴隆，老板娘。好的，不客气啊。谢谢。顾客拿刀来给我杀鱼，换个工具我还能起鱼鳞吗？来，这条大的了啊。行。这条什么膜？够大，你来。哎呦，怎么才打了第一次，然后没反应啊？反应迟钝啊？我都失声了。这条失声完了。哇，这条金灿灿的。不要动。多少钱？150。150啊？对。哇，这条鱼搞吃完了。放血钱了啊？多少碟呢？做个6碟吧。6碟啊？钱转了。好，那请放血钱。这种3堂水腹鱼好，这个肉应该蛮亮的，你看它这个鱼鳞金灿灿的。你这鱼都是水腹鱼吧？对，水腹鱼，像这种大的鱼都是2、3年才有那么大的。看它这个鱼鳞，亮的，金黄的，亮的了。你放血钱啊？6碟 ，OK。现在开始帮你搞啊。放好血。不行。你看一下这个刀是你那的吗？这刀啊？对，我上个月买的。看一下先。是啊。是吗？是这样做是我们的呀。上次我买了之后，后面回家一直都是杀鱼很艰难，都不怎么会杀得了。你看你能不能用我这一把消一下我？我杀不了是吗？对啊，我起那个鳞都插到肉里面去了。怎么会杀不了？不是杀不了，但是起那个鳞的时候，它就弄到那个肉里面去了。我都不会弄这个鳞，而且杀鱼我每次杀都花好长时间。那可以啊，那我可以用你这把刀教一下你怎么。可以啊，杀吧，行吧。我录个视频可以吧？可以录啊。我录个视频。这把是我的哦，你看我这把都用了1年多，都很旧了。你这个新的手柄，你的还是啊，平时我就用来切菜之类的。切菜切肉啊，那我放我的在哪？东西一样。开不了是吗？是它不够力还是怎么样？它也够，就是我技术不太行，我想跟你学一下。行。那来吧，我试一下看吧，行吧？你试一下。来，教你怎么开哦。其实开这种草鱼它很简单的，我们要从它这个肚皮下面这里起刀哦。来看一下我怎么弄。你回家你为什么起不了？那你看哦，你录视频是吗？录视频。可以，那你录吧。刀贴的这个鱼鳞啊，这样子给它起刀，慢慢的给它这样子起上来。我也是学你这样子起的。你是学我这样子，然后起不了？不是起不了，估计它太锋利了，直接插到那鱼肉里面去了。那你要这样子啊，把刀放平啊，这样子刀贴的这个鱼肉啊，对吧？来，看你起的怎么这么简单呢？它要很轻啊，你不要太用力。因为刀的话，你太用力，它会削到这种鱼皮啊。这样子啊？对，到这里的话，你刀要立起来，这样子吧。你是回去你是这样弄的呢？我也是这样子，但是你太用力，那个刀直接插到肉里面去了。是吧？就是这样子。反过来也是一样的，也是刀这样子贴的这个鱼鳞哦。这样子啊，怎么会弄不了呢？我看你做就好简单呢，是吧？是啊。本来就不难啊，你只要刀够快，鱼鳞就给你剔出来了，是吧？这有什么？你回去的时候你可能是用力过猛，估计是这个不能太用力的，是吧？这个给它削出来。
这里它就很好削，这里就有点难哦。你到这里，有时候它的这个胆会在这里。这条鱼很老了，2年以上的草鱼才会有鱼蛋哦。这条鱼很老了，2年多3年了。今天我就是想着说跟你学这个来的咯。哦，这个鱼鳍的话，你看它这里不好削哦，因为它这个鱼鳍它是硬的，然后肚皮又是软的，很薄。你这里你要小心一点哦，就是这样子，轻轻的给它带一下，是吧？确实，你不能太用力啊，你太用力的话，它会削到都是肉的。啊，这样子不就是搞好了吗？是啊。那剔肉呢？剔肉有什么难的吗？剔肉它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我剔肉的话，那个肉啊，它有点那个，就是说一边多一边少，它不规则。哦，是吧？那可能你的刀没放平，那你看一下我怎么剔。啊，我看一下。把刀放平啊，你刀一定要放平，剔肉的时候啊，到这里也是直接划到顶，也要放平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对。哦，也是从那个尾部那个跟着那个筋一样下刀啊。这样子划下来啊，你再给它来一刀，是吧？这样把鱼皮扯出来，这一步你可能也会做，那可能就是这一步剔肉的这一步，那你看好我怎么剔哦。刀这样子贴着这鱼骨啊，是吧？刀贴着这个鱼骨，那你划的好简单呢。我基本上我每一刀我都是划到底。是啊，我弄出来了，还剩大半块肉在里面了。大半块肉啊，那可能是你的刀不够贴着那个鱼骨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对，你那个刀啊要贴着鱼骨，这样它的出肉率才高。哦，是吧？确实是。哎，再这样子立起来。刀贴着这个骨。哦，原来是一定要贴着骨。对，刀要贴着骨。哦，是吧？看一下我这边是怎么搞的，跟你搞的一不一样哦。我看一下。这里也是轻轻的这样子一挑，先给它剥皮啊。确实。你再给我看一下那个怎么剔这个肉啊？对，怎么剔这个肉？刀放平，刀一定要放平哦，不能翘起来。我看一下。刀贴着这个骨，这样它的出肉率就高了。哦，看你这个剔的好轻松哎。就是啊，你刀要贴着这个骨呢，这样子是不是鱼排上面的肉都给你卸下来去？确实。怎么会出肉率差呢？是吧？一整块肉下来了。就是我学艺不精啊。你给我看一下，你那把刀跟我这把是不是一样的？不一样啊。我看一下嘛，我感觉这个是我的，我的是旧手柄的，你的是新的，不一样。因为我也是跟着视频来学的，是吧？那我看一下，确实一模一样的呀。那估计就是我学的还不到位，学的不到位学的还不到位，然后整出来的都没有你整的那么漂亮。要回去多看、多学、多练哦。这样子的话，有一点手感的话，杀鱼就速度就会上来了，是吧？其实基本的那些做鱼的那些基本都差不多，但是的话就是起这个鳞比较干嘛一点，就是用的是小鱼。对啊，你你回去开的是小鱼啊？是啊，2、3斤这样子。那你要拿大的鱼来尝试，不要用小鱼，小鱼不好起的。小鱼它的鳞很散，它不像这个大鱼那么结实。原来对，像我们这种经常杀鱼的话，大鱼小鱼都无所谓，但是你们新手你们要从大鱼开始学起。懂了。你们那个现在还能再买吗？买？对，我姑姑也想搞一把，但是的话，之前我买是有优惠，现在还有那优惠吗？优惠啊！优惠的话，它不是天天有哦，你可以自己点进去看一下嘛。是不是？看一下有没有活动嘛？你可以自己点进去看一下哦。行，那到后面我跟他去说一声。可以，那你先把你的刀拿起来吧。这是你的，我的在那里，你的小心一点拿好。你是照样是像我之前在你头上买的那样子是吗？一样的，你放心好了，一样的。这可能是你见过全网最震撼的杀鱼手法。老板娘，忙不忙？有空吗？有啊，怎么啦？给我加工一下这条鱼啊，加工一下这条草鱼。加工草鱼啊？对啊。这个亮不亮？这个哪里是草鱼啊？你去哪里买的草鱼啊？我朋友卖给我的。你朋友卖给你的，多少钱一斤的这种鱼啊？这种鱼最松不好吃的。我还10块钱买的吗？10块钱啊？亮不亮？这种鱼亮是亮哦，但是不止10块钱呐，这种鱼2、3块钱一斤的。你加工一下多少钱？加工啊！哇靠，我看一下有多少斤的。这鱼身吗？这条13斤多，这鱼身啊？这个不比你那个草鱼亮。有这种鱼
啊？这有什么价呢？你10块钱一斤啊？对啊。哎呦，那冤种就是你了。哇，都多少钱？这帮我种呀100多块钱啊！你倒过来。多少钱？加费多少我姐说要35，哎呀，算了，10块钱帮你搞了，我现在也得空，搞了？10块是吧？对，我还要鱼生料的哦。鱼生料要多少你给我拿30块钱鱼生料啊？ ？30块啊？对啊。哇，这种鱼不好搞哦，这种鱼超难搞的。是不是它这个鱼鳞很硬的，这种鱼它比那个草鱼的还要难弄。不是给你挑战一下嘛？我都不知道我搞不搞得定哦，这种鱼啊。啊，这个鱼你看多亮，我看一下里面的肉怎么样？它这个鱼鳞，你信不信这个鱼鳞有个1斤多？就是一起40块钱是吧？啊，鱼生料要多少？要30。哦，30块钱鱼生料，行，帮我搞好一点啊！好，尽量帮你搞吧。放血钱。哇，因为这种鱼它的鳞很硬很厚，我不确定我能不能削出来，是吧？太难搞了，真的。试一下吧。他跟我说这个比草鱼好吃多了。不会吧？这种鱼它的肉很柴的，我们这里都很少卖这种鱼的。难道我被他坑啦？啊？难道我被他坑啦？我不懂哦，不过也要看它是在哪里养的哦。看一下这种鱼它本身它的肉比较柴。看一下肉质怎么样吧。哦，行。你看着好亮啊，这条鱼。是啊，很漂亮哦。光看外表确实是很漂亮。先给鱼放血钱吧。哇，你看它的鳞硬的。哎，好看，不中用。行，放血钱。哎呦。来。哇，现在开始帮你搞哦。那我这个是亏了还是赚了？肯定是亏啦。我也不懂，反正我觉得是亏了，不懂让网友评论吧。我也不知道是亏了还是赚了。不过你这条鱼确实够大个，看着好像很好吃的样子啊。哦，我都不懂的，不得搞定哦。这个鱼鳞，试一下吧。哇，这个鱼鳞真的是，它这个鱼鳞起码有1斤以上。它这个鱼鳞也可以吃的吧？可以，这种炸起来的话很好吃。哇，你看，削真的是削不动哦。厚厚的。还是你这里技术好。哦呦，你看，试一下看。哎呦，这里面这么白啊！哇，这个鱼鳞真的够厚哦。这种鱼也只能是来找你们这种专业人士了。哦，你这个你在家你自己弄不了的，这种鱼啊，它比那个青鱼的那个鱼鳞还要厚。别提了，我上次搞一条草鱼搞了我好久。搞了你好久啊？对啊。1名一试就被一条草鱼给干趴下了哦。哇，不老不硬。你们这种真我该说不说，你这条鱼应该有个5年以上了，是吧？这种鱼如果它不会钓的话，5年以上肯定有。那种真正的高手。哇，这个鱼鳞真的够厚的，你看我们称一下看这个鱼鳞有多重。我要是自己在家弄这条鱼，我要搞3个小时。3个小时啊？对啊。哎呦。你看你弄的。也用不到3个小时啊。真的好厚这个鱼鳞。看你弄好解压。解压吗？哎呦。哇，你看它这个鱼鳞好密好紧哦。一片连一片。哇，猜一下这个鱼鳞有多重？这个给我打包好吧。哇，做皮啊，拿去做皮，冬暖夏凉。现在正好下雨了，可以拿来当渔业的，防水的。这个鱼，你看鱼在水里面都淹不死，肯定是防水的。哦，这条鱼有半年以上了。有。再大的鱼还不是在你面前还不是小卡拉米？小卡拉米。来，哎呦，帮你剥皮啊！剥一下皮先。哦，这条鱼好厚了，够老了，真的够老了，确定了，老厚了，怪不得那么硬，那个鱼鳞。我看肉质怎么样？难削的要命。你看它的肉怎么样哦？马上进了。哦呦，你要不要留一点给你吃？不用啦，谢谢啊。我这鱼太多，哇，这个肉真的该说不说，确实蛮亮哦，蛮不错的哦。是吧？我这个是在山里面养的那种山泉水养的话，确实值钱哦。哦，可能我刚才说你亏了，可能是你赚了，真的。
他跟我说是靓货哇。哦，可能你这个朋友真的没骗你哦，这个肉确实可以哦。你看你轻轻松松这条鱼就被你开出来了，哇，专业。哎呦，你看，哇，你看刀不锋利的话，真的搞不定这条鱼哦。是吧？肯定啊，你看它这个鱼鳞硬邦邦的。你这个我们钓鱼也可以用的吧？你这种钓鱼佬也可以用这个刀做鱼生吧？肯定可以啊，那我现在不是在帮你做鱼生吗？是吧？刀不够利的话，你怎么削这个鱼鳞呢？我削不出。看你这小刀用的是很方便哦。像我们女生用起来更轻巧哦，要小巧嘛，大刀也能杀，但是大刀的话没有这个小刀那么轻便嘛。我看你剔肉怎么样？你看，我也想搞一把这种刀回去做鱼生啊。哎呦，来哦，那你认真看哦，看我是怎么剔这个肉的，你看。我看你一割就割开了。哎呦，你看，哇，你看这个，你这个刀看到好锋利哦。哦，不锋利这么大的鱼怎么哇，你剔？看一划就划开了你。看这个肉你自己看好不好嘛？是不是？我剔的哦，怎么样？刀不锋利，你哪里剔得这么工整？是吧？啊，你自己看吧，自己看怎么样剔的？是很工整哦。是吧哎，你这个刀在哪里买的啊？有没有多的呀？我这个刀啊，你这里有没有多的？我没有多了哦，我这把刀都用了1年了。你给我搞一把的好不好？搞一把，你想干嘛帮我订？一把，想干嘛？做鱼生啊。哦，做鱼生是吧？对啊，上次我自己用我自己家大刀弄了，弄了好久，你不知道。是吧？我家那个刀我都做不了鱼生，太大了。做鱼生啊，刀要锋利，要够锋利来的。你以为什么刀都能做鱼生我看你好啊？，我看你做起来好轻松，我看一下。看我看看，可以啊。哎呦，小心一点哦。难怪你杀鱼这么快的，这个刀很锋利哦。哎，真的有没有多的嘛？你给我搞一把，啊？我这里确实这个只有一多重的？把。多重的？啊？多重的？这个的话有个4两这样吧，2004两克。对，4两这样子。真的啊，你给我搞一把行不行？我真的想要一把，因为我喜欢钓鱼嘛。行吧，如果说你也喜欢我手上这把的话，那这样吧，你点我头像呗，进我直播间了，我直播间里面有哦。哦，你直播间有这个同款是吧？对，但是我跟你说，我只能切不能砍哦。它也可以切点那些肉啊什么的。这么厚这么硬的鱼鳞我都削得了了，你这个就放心好了，而且不能切的刀还是刀嘛。真的是我再看，我要同款的哇！你放心好了，不能切肉的刀用它来干嘛？是吧？你这个刀是很锋利吧？手感挺好的，贵不贵嘛？不贵，这么小的刀能贵到哪里去？2位数啊！行，那我去搞一把。可以啊我也搞一把做鱼生。到时候你想学我这样子削鱼鳞的话，你可以来试一下看哦。行，究竟是什么杀鱼手法？粉丝驱车500里也要跑来围观。你呢？你要什么？一包鱼一包啊？誒，兒童你買啊？什麼？咩價錢？什麼魚？路飛咧？鱸鮪啊？嗯，鱸鮪你要多魚生啊？係啊，魚生啊，咪知睇你唔明啲魚生咩？鱸鮪魚生10塊。10蚊啦，嗰種大嘅頭魚咧？炒魚啊？啊炒魚的話13咯。 13蚊。啊，可以啊，慢慢幫搞到大條呢喂。我要一條大的是吧？你有兩顆啊？等一下，看一下。哦呦，這麼大的炒啊！挺有味哦。我的個媽！挺有靚哦。那你炒魚吧。要炒魚哦？行。挺大條啊，我唔使炒。哦，這條炒靚哦！我的個媽！這條沒有個20多斤。那你要一條炒魚嘛？你咪考錯我冇買喎，兩個咧。說啥我沒聽清，那就這條了啊。啊，對。你們從哪裡過來的？我喺鳳城過來嘅。啊？鳳城過。鳳城過。哦，防城港。對，防城港。我有點聽不太懂。幾錢啊114.6了，114啊，113給你吧。你魚生料呢？魚生料啊？啊。魚生料你們多少個人吃先？8隻。 8個人啊？那要個15塊吧。 15蚊加的。要3加15塊，那就100啥吧？128是吧？128。祝你發了。係啊，大家一齊發啦。128。放血先了啊。要封氣嘅係嘛？好。我條鱸鱸也大條喎。啊，那條鱸鱸他們拿來加工的。先放一下血先啊。得。放好血了啊。好。做裝到碟啦。 8個人，你睇下用幾碟？啊？8個人。8個人是吧？8個人的話，我幫你裝個3、4碟這樣吧，行吧？可以。
你睇就出底啲嘢喎，我屌！二位啊，而家咁嘅嘢，個片你能幫我留到啊？啊？留着這個。哦，留这个是吗？啊哦，可以啊。留也这个留去炸也很好的，这个。啊，还像你们这种都是这样子杀鱼的吗？啊？你们这个都是像这样子杀鱼的？是啊，我们杀鱼，我们都是这样子杀的哦。怎么了？没有，我没见过是吗？第一次見啦。哦。第一次平常來睇嚟見，第一次現場來看。哦，因为你说白话还是说粤语啊，我都听不懂。我们那边说习惯这种话了，有时候直接说出来了。哦，说的我都听不太懂多少。你鲨鱼挺厉害的哦。鲨鱼厉害啊。哎呀，还好吧。还好。这个是我们的工作嘛，多多少少也做的比你们稍微好一点点哦。好一点。平时你们这不杀一些海鱼呢？海鱼啊，海鱼没有我们都是淡水鱼哦。海鱼的话，专门卖海鲜的地方有卖啊。真又干净哦。还行吧。我们这个水库鱼的话，它肉质还是蛮不错的。是哦。像你们这鲨鱼有没有什么技巧教教我呀？鲨鱼技巧啊？鲨鱼的话没有什么技巧啊，你只要刀够力够好用就可以了。这样的呀？对啊，其实鲨鱼它没有什么技巧的，对这个鱼的构造有一定的了解了之后，你这个刀够好用就可以了。鲨鱼很简单的呢。它够力，它怎么个力法？你给我看一下。你刀不够力的话，你都削不了的。确实，看你们这个刀都是专用的吧？对啊，我们专业分割刀啊，分割刀啊，不然你这个鱼肉你剔不了这么好的。做鱼生呢，对这个刀的要求是比较高一点的。可以给我看一把刀吗？拿镜子给我看一下。你要看一下是吧？那你小心一点哦。分割刀，哎，你们这种刀都是在哪买的呀？我们这个刀啊？因为分割刀，像我那边我们都不经常用那种分割刀的。不经常用是吧？但是的话，我看你这个刀，它也能做鱼生。我们那边都是吃海鱼的，它也能杀海鱼吧？海鱼可以的。可以吧？这个没问题的。海鱼跟淡水鱼有什么区别吗？也不是一样杀。没有，有时候海鱼没那么大。只要是海鱼它没那么大的话，你这把刀就很方便，很好用。只要你不砍就可以。我们这个刀只能切不能砍的。只能切不能砍。你再给我看一下。我想带一把回去，专门这么轻巧嘛，专门搞来一把去杀那种海鱼。想去杀海鱼。对，那种海鱼都可以吃鱼生吗？我很少吃淡水鱼的。很少吃淡水。对，我是看你这边想着说来你们这里尝尝我们这个淡水鱼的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你们都是在哪里买的这种刀？这个刀啊？这个刀的话是我专门找厂家定制的哦，市面上没有这种刀卖的。因为我平时杀鱼杀的量比较大嘛，那个大的刀杀的太累了，所以我专门去找厂家定制的。厂家定制啊？对。能不能帮我订一把？你也想订啊？订一把。那你看我们那个经常吃海鱼的嘛，那我们也要。主要是它小巧玲珑的，它可以进那个海鱼。不像我说你们淡水鱼挺大条的，是吧？家里面那种大刀对比你这个刀杀那个海鱼就不方便了。是吧？是吧？但是我就怕你不会用啊，这个刀，因为它只能切不能砍，我怕你拿回去没事的，不会的。切菜什么之类都可以吧？可以啊。不需要我帮你订呢，你喜欢的话，那你点我头像进我直播间就可以了。这样子。直播间里面有。你再拿给我一下，我拍个视频给我朋友看。因为我们都是玩网络的，天天拍视频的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刷到过我？好出力啲喎，把嘢，把嘢係冇，攞把佢殺完刀。可以，到後面我去下單一把試試看。可以啊，你有刷到過我嗎？我叫慧姐。刷到就專門過來看你的咯。刷到過了是吧？那你刷到過，那你點我頭像進我直播間就可以了，是吧？是啊。直播間裡面有哦。行。到底是什麼起名手法？粉絲跨越千里求秘訣。我现在刚从国外这边过去。要吃什么鱼？给我搞条大鱼。大鱼啊？想要什么大鱼哦？有青鱼，有草鱼，还有今天有嘎啦鳞啦。嘎啦鳞啊？想吃什么鱼？草鱼吧。草鱼啊？要哪条？这条大一点。这条啊？这条很大哦。没事，就这条吧。可以哦，今天来的大客户，那你让一下哦。真有眼光，这个靓仔。一眼就看中我这条鱼了，你看这个够大吧？三塘水库鱼来的这条，你看，晾过怎么去？
看到没有？够大哦。哦，亮了的。哦呦，123块哦。123啊？哦，123。可以，你帮我做成鱼生哦。做鱼生啊，可以啊。鱼生，你看你一会儿能不能教一下我？教一下你？做鱼生。想做鱼生啊？对。可以啊。123。好，123。鱼生料呢？鱼生料还要吗？鱼生料随便我搭配一点就得了。哦，行，那等下弄完了再看吧。对，弄完我再看一下吧。你想学搞鱼生啊？你教一下我嘛，我也特别想学你那个杀鱼的方式。哦，因为平时我经常也看你的视频。哦，经常也看我的视频啊，可以啊。而且我也是有几个门店在南昌那边的。在南昌那边呢？那听你的口音都不像南昌呢。哎，我是本地的。哦，你是本地，然后去南昌那里开店是吧？对，开了几家门店在那边。哦，那得哦。去到南昌那里开店，可能那里的生意可能好做一点哦，炒鱼可能卖的比较贵哦。也还好吧，主要是说想着说跟你来学学你的技术，学我的技术啊。你后面教一下我，认真教一下哦。可以啊，那我先放一下学吧，那我现在我也得空。粉丝来了，那不教不行啊，这种。可以。先放血先啊。来，你的鱼帮你放好血了啊。你一会儿给我教的细致一点哦。教的细一点是吧？对啊，因为我那几个门店那些后厨搞那些鱼都不像你那么干干净净的。哦，也想学是吧？是啊。可以啊，那你可以拿手机来录个视频啊。录视频给他们。你到时候你回去了，你给他们看一下视频嘛，是吧？是啊。因为你说的话也说不清楚。来，如果像你们这样子处理这个鱼的话，你们要先从它的这个下面这里开始处理哦。就从下面这里开始起刀哦。哦，是从这个最尾的那个。对，从这里。你这样子起。刀放平哦，这样子划，往上一直划。你看我的刀都没有离开过这个鱼鳞的那个鱼皮是吧？是。刀一直紧紧的贴着，这样子。第二刀，也是划到顶，一定要划到顶上面，然后呢再来一刀。哎，我见我那些员工之前试，他们也把这个皮给划破了呢。划破啊？对啊。可能力度没控制好吧？力度没控制好。对，这个力度要控制一下，轻一点。哦，我看你也是边划边拉那个鱼。对，一边。你这边手这样子划那个鱼，左手要一边扯。对吧？这里到鱼鳍这里的话，你要这样子削它嘛。因为这里比较硬嘛，往上抬呢，轻轻的这样子。这里要再给它往下带一带吧，因为它这里是有个弧形的嘛。要多学多看才得，多动手才得，是吧？这样子也是一样的是吧？对。确实看你就很简单很多。右手一边划，左手一边扯，是吧？确实。是不是超简单的？2分钟就搞完了这条鱼。鱼鳍这部分的话，这样子削，对，削。他们也经常削破那个胆，有时候削破胆啊。这里的话比较难哦。这里的话，因为它这个鱼鳍比较硬然后肚皮又比较软比较薄，你这个刀不能直接这样削的，你要先下去有个这种弧度，是吧？原来是这样啊。对，不然它很容易削破这个胆。你看像我这样子，它的肠子就没有跑出来，是吧？有时候我动作快的时候，你见我是这样子的，其实我不是那样子的，我是这样子有个这种弧度上来的。果然是现场跟你学的，确实能学到更精细一点。如果你看视频的话，肯定是好多地方你是看不到的，因为我有时候我也没讲那么细嘛。你们看的话，只能说大概，然后自己去摸索，是吧？你这样教会我了，到时候我那个做起来会不会影响到你啊？有什么影响的？这个哎呀，这种东西说真的，你在你们那里开，我们在我们这里开有什么影响？没有什么影响哦。就像人家说的，教会徒弟20师傅啊，那不是没有的。要把你的格局打开就对了，打开你的格局哦。刀放平哦，刀的话是在这个鱼骨这一块，它沿着鱼骨。对，然后这里有一条线，然后你直接往上把刀放平，这样子好，用刀尖给它划。为什么这里要来一刀呢？想把这个肚腩跟鱼背分开，我们好剥皮是吧？而且我们后期切鱼生的时候也比较好切一点，拉一下鱼皮是不是就出来了？简单吧？看你杀鱼真的好简单，本来就简单一点都不难。刀贴着这个鱼骨，它都是有步骤的，你按照这个步骤来。杀条鱼这么大的2-3扇你都搞定了，自己试了都不行。这个鱼肉你自己看是不是很平整？确实。刀要贴着那个鱼骨嘛，是吧？
啊，把这些血给它擦干哦，来了哦，到另一面哦，看一下我是怎么操作的，刀立起来，这里有一条线，我们就沿着这条线。对，就是要教的这么仔细。这样子，这里刀也要划一刀上来，这里这样子，我们另一面才好剥皮嘛，是吧？因为它这里有鱼骨嘛。怎么看你杀的那么轻巧呢？轻巧啊，那我们杀了就怎么这么难呢？首先你要对这个鱼的这个构造有一定的这个了解哦。其次最重要的得要有一把这种锋利顺手的刀，是吧？不然的话，你这么大的鱼你也杀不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对，说白了就是刀要够力，刀不够力的话杀不了鱼的。我说难怪为什么我们那边经常就说随你视频来弄，怎么弄都弄不了。怎么弄都弄不了啊！我说还奇怪，明明是按照你一步步来的。第一，可能刀不够力；第二，可能刀用起来没有那么顺。是吧？我看一下你这个怎么弄。你这样子，把那个肉这样子刀贴着这个鱼骨，你看了吗？看我是怎么把这个肉剔下来的。看着了。刀不够力的话，杀不了鱼鳞的，更别说剔这个鱼骨哦。是哦。好的，这样子哦。它这样拔下来，它那个出肉率很高哦。对，你刀要贴着这个鱼骨呢。是吧？是，确实。一下子就下来了。我看你视频也看了很多，但是我想现场看一下你这把刀可以吗？可以啊，稍等一下啊。我知道了。到时候等一下我给你。到时候我那个让那些后厨的人都试试看，因为他们那些用那个大刀，估计他不好去弄那个鱼然后把的那些鱼有时候搞的那些肉零零散散、溶溶的。是。而且你不会弄的话，它出肉率不高。你看像我们这种，我们基本上连它肚腩上面的，我们都把它弄下来。因为炒鱼嘛，我们本身吃的就是鱼生，你要尽可能的把它身上的肉全部能利用到的都要利用到。也对于我们这种商家也好啊。正常的话，它出肉率的话，大概也是5成这样子。如果说你不会剔的话，可能会变成4成。你给我看一下，稍等一下啊。我本来是在视频上我也看得到，但是我想说亲临现场来这边看一下是怎么个样子的。可以啊，来，你给我小心一点哦。确实哦，很锋利，它用起来也很顺手。你们这种刀都是在哪去买的呀？我这个刀吗？对啊，我这个刀的话，我找了好多厂家才定制到的呢。这个刀，那你这里有没有定制多余的呀？给我带几把回去呗。多的，我这里就1把，没有多的哦。就1把？对，我这里就1把，没有多的。那怎么办啊？我也想要像你这样子的，买点回去给那些后厨也能用啊。那这样呗，如果说你也想买跟我一样的刀，那你点我头像呗，进我直播间我点你头像那个就可以了。对，我直播间里面就有。那到后面我搞几把，我就给我那些后厨去用去。可以啊，但是你要认准哦，我叫慧姐，要点我的头像进到我直播间里面，因为现在的那种仿版太多了，是吧？因为现在模仿我们的人太多。我怕你就是买不到正确的，是吧？可以，到时候我就在你那个，就是在你那个视频里面去点那个头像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对。行，那我去那搞几把先。可以啊。到时候的话，你想回来给他们小雨林啊什么的都可以哦。行，可以。如果说你们刚开始可能会手法会慢点，但是多看多学很快的。这没事，我现在都录了视频了，回去我让他们多去学习就可以了。行，实在不行，你看你能不能有空，去帮我带一下那几个后厨。有空先把哦。行，那你先帮我弄好，后面如果有空我就跟你联系嘛。行，好。到底是什么手法？1分钟解草鱼。秃这么大的鱼头啊？要吗？不要了，我要炒鱼。要炒鱼啊？对，帮我敲了做鱼生吧，这一只。要不要？这一条。你打到它头嘛，那么大声。我也不知道怎么那么大声，不懂打到哪里了。好像没打到我的手，打到我的手啊！敲一敲的，打到我的手了，没办法帮你搞，有99呢，99归一了，长99啦。99归一的话就归1块了哦。放血点哦。可以。我要付款了啊？怎么弄？做鱼生。怎么弄啊？做鱼生是吧？行，放血点啊。哎呦，都这样了你还嚣张啊？我都不信你哦，那么牛啊！刚刚那一下没打中，所以他们对。放下血，来，再开始帮你搞啊。好的，你帮我分成4碟哦。分成4碟是吧？对呀。行，因为有4多人。OK。4碟要去红吗？可以去红是吧？对，那红包我摆在上面哦。行，去红的话可能肉比较少一点哦。那没关系，那个红也是肉啊。去红的话它比较好看。像我们平时本地这里吃的话就不怎么喜欢去红。去红得的肉少啊。不要紧。不过你们有什么要求？就是我们在杀鱼之前
你们要提一下，是吧？不要等我们做完了才说，哎呀，刚才没有跟你说，这样的话就来不及了。哎，像老板娘杀鱼这么快，像平时你杀一只鱼要多长时间啊？我们呢？对呀、杀鱼的话，如果说杀草鱼的话，可能也是1-2分钟这样吧。这么快啊？哟，你骗我的吧？说大话吧？那你自己看嘛，那我每天鱼缸那么多鱼，几百斤鱼，你一条鱼你都要处理个半个小时的话，那你这个工作还做不做了？哦，不得这样子嘞。我确实也是看你动作真的是挺蛮力的。你看像下午那么忙，是不是？半点时间那么忙，我们每天400-500斤鱼怎么杀？看你动作这样应该有哦，两分钟都能弄哦。因为的话，我们这边工作的话6个人工作嘛，像流水线一样，我这边的话负责就是开鱼啊，又有人负责切啊，就很快的。生意做得这么大，老板娘发财哦，请6个人。哎呦，都是小本生意哦，因为我们这个工作它太繁琐了。杀鱼的话，你看又得削鱼鳞，削完鱼鳞又分肉，分完肉了又切又打包，密密麻麻的，反正那种小活就特别多嘛。看你那个的话，那个刀一划一划的，像画画一样，拍一个鱼啊。哎，其实还好，天天干这个活，同样的事情每天重复做嘛，尽量把它做好嘛。是啊，真的你挺厉害的。你说2分钟，现在都没有到，就把那个鱼的分解一半出来了。哎，这个没有什么啊，就是熟能生巧咯，没有什么的。其实杀鱼它也不难呢，都是来来回回就是这个步骤哦，没有什么。都不难哦，眼睛看会的，手都没会哦。只要是你这个刀够力就可以，够力的话你速度会很快的，就像人家说的人刀合一嘛，就是那种感觉嘛。说的就是老板娘你哦，人刀合一，可能反正就是你的手快哦。就是说你人技术要有那么一点，但是最重要还是要刀够力。这样子的话我们做起事来才没有那么累嘛，是吧？哎，你这把刀该说不说，这么小把怎么杀得了这么大的鱼啊？不刚才都说了哦，刀要够力哦，刀不够力的话连鱼鳞都削不了，是不是？是哦，大的刀也能杀，但是没有这种小的刀用起来那么顺手嘛。你看慢点哦，哇，它轻轻一划，那个肉掉下来了。哇，你这把刀那么厉害，我要看一下，可以给我看一下吗？看一下，稍等一下吧。像我们武明的话，你平时都是喜欢吃鱼生嘛，自己也想说搞一把刀回去自己弄鱼生吃哦。自己弄啊？有什么奇怪的呀？看不出来哦，这里斯斯文文的。家里也有鱼生刀，不过说都没有像你这样子这么好用的，也该破案咯。那个它的木柄都要拖出来玩咯，是吗？它都不怕你消化，真的那个木柄都要拖出来了。不过也不奇怪，在武明女的吃鱼生也多哦。而且它真的好精致哦，你这把刀啊，你看着都蛮喜欢的。为什么它直接就一片这样子的呀？它哪个？就是它才这么大，巴掌大哎。它这个是一片式的，它上面是这样子，上面宽下面薄嘛，因为我们就是杀鱼的。这个精心设计的哦，你以为啊？难怪，包括它的重量大小都是经过我精心设计的。哇，你的眼光真的不错诶，怪不得做的那么精致小小。是在哪里买的？你要不你也帮我买一把呗，我也把家里那个换了。我这个？对，我这个的话，因为我这个是专门找厂家定制的，我这把也用了1年多，我这里确实没有了。那不难定吧？不难定啊，不难定，那你帮我定一把，我给你钱。不用我帮你定哦，你想要的话，你点我头像进我直播间就可以了，我直播间有。这样子啊？那我要怎么去直播间呢？我叫慧姐哦。要手点我的头像就可以了。好，头像里面有哦。那好的。因为的话，确实啊，你想从我这里拿，我确实都没有，你只能点头像进去拿才有。也行吧，到时候买了一样的也发到家了哦。对，一样的，你放心好了。好，你把这个擦干净点啊，弄干净一点哦。刚才说要去红那些哦，来切鱼生啊。来切鱼生。